你订房间了？对，公寓太远了，要看你打决赛的话，只能住这里了。你怎么知道我能打到决赛？又到了。都在门口呢。刚才最后一球，为什么晶体带？反中带更漂亮。我擅长打薄球，不。不高兴了？马上就要走，周几？周4。4月下旬，在杭州有比赛。一场公开赛还没有打完呢，就熬不住了。什么呀？我帮你算一下，今天是周6，周4的话，确实没有几天了。所以快抱抱我吧，能多抱1分钟是1分钟。喂，刚刚不太方便说话。恭喜你，又一次赢了。谢谢啊。小果，我本来想在爱尔兰公开赛后，世界排名再上升几个名次，再和你说。有些话可能一时说不清，得回国之后才会有机会。那个，你要干嘛？正事儿。林阳在我身边，他说他有事情找你。好。喂，我没有孟小冬手机号，借小果的问你一下，都买好了吗？买好了。定了几点？几号房8点。677号房。没事了，
你们继续。你要是没有别的事儿，我就先挂了。啊。现在上去？你先去，我想出去走走。我去练会儿球。啊？这披萨好好吃啊！我一会儿要出去一趟。去哪儿？你哥跟江阳订了一间房，找我过去聊聊。好。可能会晚点回来。要喝酒。行，那我就在这儿等你了。刚好有点累了，一会儿眯一下。好。走啊。他们都在里边。一会儿来两句啊。没问题。六哥，杨哥，来了。晚到的人先打个圈。坐吧，来者是客。我就喝一点儿。大家一块儿。你们先喝一杯，我缓缓。对吧？这样。哪儿啊？不要这儿，这。毛东，没事。老六啊，你有什么想知道的，趁现在。他就一杯的量，已经不行了。你是想问我妹的青梅竹马李心妍，他俩的事，我从来没有问过。不过英国的爸妈挺喜欢他的。就算真在一起过，现在也肯定分手了。不过英国家有个人是那场比赛的裁判，
肯定知道你的过去。你应该知道我说的是哪一场。我退役那场。你真的不打算再打了？早就不打了。雷阳，你看着我。你还有机会，可以从头再来。小范，哎，给你小东哥倒杯水。这才几个号啊，怎么就喝成这样啊？不是东哥，你这酒量也不。累死我了！怎么了这是？怎么都不说话？有空置的台子吗？我包了这里半个球房，随便你打。我先找人给你清台。约你的人打两局。他们后面还有爱尔兰公开赛，你收着点。知道。看见里面的小东哥。咱别管他们，接着玩。这是我们小时候随便玩的时候打的，知道吗？看过，没规则，进球就好。谁说台面上最后一颗球谁赢？输的人给对方码个球 ，OK 吗？我没问题，能让你给我码几个球，够在这个圈里吹几年了。心情不错啊。你没机会了呀。辛苦。辛苦。是我输了。有两句话要送你。我看过你的比赛，你是按照孟小冬的路子
训练自己每25秒打一颗球，对吗？那是联赛的规定，不应该成为你的紧箍咒。磨蹭25秒才出杆，可能也就只适合孟小冬，并不适合你。你要记住，不要消耗你自己的灵气。你是选手，不是比赛机器。还有一句话，不管你们过去是什么情分，你追过她，或者现在还在追，都到此为止。因果是我老婆，听懂了吗？林一阳，我刚才真的没有犯规。注意你的态度，否则取消比赛资格。我可以打赢这一局，但是我再说一遍，我刚才没有犯规。你必须和裁判道歉，林一阳。别以为你是上届冠军就可以冲撞裁判，你的这种行为是要被禁赛的。不用禁赛，我直接退役。